啊，感谢赞美耶稣哈！再一次有机会来到江子翠，跟亲爱的弟兄姐妹分享神美好的话语。我每次来这里，我都非常的感恩啊！从这个教会开始，一直到今天11年啊，这个承蒙牧师哈、不嫌弃这样子哦，哇，能够敢用我用这么久啊，真的是不容易啊！啊，感谢主，我们一起低头，我们祷告，亲爱的耶稣，我们谢谢你，敬拜你，赞美你。主啊，在你复活的早晨何等的美好，让我们的弟兄姐妹聚在这里分享你的话语。主啊，求你对我们内心最深处的需要来说话，我相信每一个人都要饱饱回去。感谢赞美耶稣，圣灵运行在我们的当中，谢谢主，奉耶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亲爱的弟兄姐妹啊，不知道大家认不认为自己的生命是不是非常的完美啊？有没有人认为自己这一生过到目前为止非常完美的，请举手。哇，感谢赞美主，有两位啊，都是我们的老姐妹，感谢赞美耶稣啊，这个为此献上感恩啊，因为讲了4堂只有2位举手而已啊，哈利路亚，感谢赞美耶稣啊，感谢赞美耶稣。我相信他们两个一定能够非常能够体会啊，生命中很多的难处，但是呢，当你有了什么，你才能够完美，才能够走过来，才能够发现你生命中间幸福的地方，才能够发现你生命当中美好的部分。今天跟大家来分享的一个信息是做一个完全人，神对每一个弟兄每一个姐妹的心意。好，我们来看下一章，你的人生怎么样可以算为完全啊？非常美好的人生啊！这个中国人说五子登科、ABCDE、那这个孔子呢说你要仁者要爱人，孟子呢说义人舍身取义啊，那这个老子啊说这个要有道，然后庄子又说要有神人要有智人啊，讲的都跟真的一样啊，都做不到啊，真的做不到、他们都讲的都很伟大，但是就是太伟大了，没有几个人做得到，也许有人可以做得到了，我们也不相信说真的都没人做得到，但是我们是一般人，一般人呢，学生学业非常的好，现在我们的同学正在考学测，这两天正在考学测啊，紧锣密鼓。好了，让你考得很好，上台大又怎么样啊？这个很多台大的学生出来啊，生命也是乱七八糟，但是也很可能上了台大，神造就他成为神国的精兵啊！你说我的工作呢？只要升迁，下一关过了，就关了变矮鬼，我的加个霸王灰啊！这一关要是过了，哇，我人生就完美了啊！并不会的啊！你身上经理压力只会更大而已，身上总经理那就10倍的压力。OK， 我说我的生涯按照自己的计划，那就会非常完美啊！你知道吗？这完全在上帝的定义里面是 perfect， 是完美，你知道吗？生命很少人敢讲自己完美，除了我们这两位姐妹、我们为此献上感恩。有些人说我的爱情那个 Mr. Right 或者是 Miss Right 出现的时候、那个完美啊，那就很好了、每一天享受在爱情当中，浪漫的爱情，我的生命就会完美。没错，那个 Mr. Right 或 Miss Right 出现了，他如果跟你在一起就不完美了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们都是罪人啊，我们都是罪人。你不要把你的生命的期望放在别人的身上，对他压力太大了。没有任何人应该来符合你生命的期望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没有人，包括你的孩子。我们常常希望我们的孩子符合我们的期望，我对我的孩子的期望也很高啊。这小时候出生，我一看我跟我长这么像，一定很优秀了，哈利路亚，拍谁啊？我的女儿，我每次教她数学，我的也快崩溃了。我的数学，我以前老师教还没教完，我就已经快睡着了。我这会的东西干嘛一直教啊？我以前小时候平均没有低于100分的啦，有没有这么高的？哇，夸口到这种程度啊！真的，那考试永远都是100分的，没有拿100分才怪。真的是到这种程度，怎么可能？孩子，我教他也不爽，我也不爽啊，我们两个都不爽啊。那怎么会这样呢？你的孩子不是生来要符合你期望的，
所有做过孩子的都知道，当你的父母亲给你很高的期望的时候，你压力好大，你好像只是想符合他的期望，每一天想达到他的标准。我认识一个弟兄啊，他每一年呢，母亲节的时候是他压力最大的时候。他们家两个孩子都是台大的，他到最后去美国念了两个硕士，气管硕士，现在在某运动，现在大家都很喜欢运动，对不对？某最几乎是最大的运动的那个公司里面当行销经理。哦，你不要去这个对号入座哈啊！他每一次只要母亲节的时候，他就非常的 nervous， 非常的焦虑。为什么？因为即便他有这么好的成就，面对他妈妈的时候，他知道他永远不会是100分的，他几乎已经快得精神官能症了。只要妈妈出现，他就紧张得要命，因为他想得到100分，可是他不知道怎么得到100分。妈妈给他好高的期望，他觉得他没有达到妈妈的标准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没有任何人有那个义务达到你的标准啊，没有任何人能够成为你幸福的保障啊。财富、健康、梦想，我达到了，我人生就完美了。不会的，第二天你就开始又不知道干什么了。我认识一个弟兄，他跟我讲说，我只要公司上市上柜，我人生就是全身而退。不好意思，一年半以前他公司上市上柜，我看到他变了一个人了，完全没有斗志，他几乎得忧郁症。后来我跟牧师去探访他，跟他谈了好久，释放他。他前半生的努力都在要让公司上市上柜，突然上市上柜，他不知道他人生的目标在哪里。他发现他只有钱，穷到真的只有钱。我们看下一章，上帝在寻找完全人，他在找，在茫茫人海当中他在找，在罪恶的城市里面他在找完全人。我们来看挪亚，挪亚大家都很熟吧，今天用的经文你都不用看了，不用找了，你都会背啊。挪亚是个义人，在当时世代是个完全人。奇怪，我挪亚这个故事我们都不知道看过几百遍了，从来没看到这三个字完全人，因为我知道我不完全，所以每次看到这个字自动跳过，啪，挪亚与神同行，这个试看看，也许可以做得到。不是完全人啊，一看到觉得完全人，完全人翻译成有各种翻译，最常翻译的是 perfect man，这怎么可能是完美？一看到就是不够脸的代志，跳过。后来才知道，神对完美有另外的定义。点点点的地方就在讲邪恶的世代要被毁灭了，神准备要来毁灭这个世代。但是神看到有一个人是义人，就把他叫过来。嘿，挪亚 ，Come on baby， 来，我告诉你，我有一个任务给你，你要不要造一个方舟？挪亚说，大哥，你疯了吗？这里是沙漠，哎，坐方舟干什么？船都没干过，连船也没坐过，要我坐船？哎，不是很奇怪吗？挪亚那个地方没有会坐船的人呢，上帝要他去坐船呢。我告诉你，上帝都叫人做这种事情，这就是上帝，他永远在做心事，在找一个外行的人。昨天我跟我太太还在讲这个事情，我太太以前念书就是乱七八糟的，哦，这样讲要不要说你们乱录影哦？回去跟我太太说，她说她每次念书都是最后一名，她数学也都不会，跟我女儿一样。然后呢，她念到高中就没再念了，她念复兴美工画画的，就没有再念书了。然后说感谢主，神释放我，让我跟一个博士结婚，我不用念那么多，我老公有就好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们做在家教育，然后神就一直给她有机会去接触到很多在家教育的东西。现在我们教会要做在家教育，找我们出来当他们的导师。我太太说，我以前最怕教育，现在神帮助我，让我成为学教会里面要做在家教育，我要我来弄。我说你看看，上帝都真的很奇妙。你说你就是挪亚，你不会在教育，在我们的僵化的教育体制上面完全失败的产品，然后后来来搞教育。主啊，真的是上帝，真的是行心事的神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的生命就要这样，在神的手里面，你要完全被翻转过来。我太太就是这样被完全翻转过来了。
挪亚因着信心被神认识，在那一个罪恶的城市里面，乌烟瘴气的城市里面，神看到义人，在那一个讲多元性别的城市里面，上帝看到义人，有人愿意相信上帝的话语是真实的，所以他愿意去做，他愿意顺服啊。神说做方舟，好，大哥，你说做方舟，那来做方舟，没有办法走，上帝画了一个蓝图给他，然后他开始去找木头，把他家三个小孩找来，做做做做做，做一年，旁边有多少人嘲笑他？方舟，你可以笑啊，在这个地方哪需要坐船？要坐车，不是坐船，坐火车，不是坐船，要坐高铁，不是坐船。坐船，坐一年、两年、三年，每天敲敲打打，敲敲打打，这边搞错了，那边在弄错，修改，敲敲打打，敲敲打打，敲敲打打，最后大家都懒得理他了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信主哈，也许有一天啊，别人会嘲笑你。你相信的那是什么神啊？很迷信呢。无能的人才去信神呢。你有没有听过这种话？有啊。我感谢赞美主啊，让我能够成为神的儿女。我刚刚信主的时候，我那时候真的是大发热心。你知道，牧师最喜欢分享，最多恩典就多，我就是那个最多的人，所以我特别感恩。你知道，我真的特别感恩。我信主的时候，我每天都 好喜乐，然后我每天都在想，基督徒应该怎么样？什么样应该是基督徒？我每天都在想这个问题，什么样是百分之百的基督徒？我做那个极端主义分子，癫狂分子。然后很多人，我以前认识，我就跟他讲，我是基督徒，我现在怎样都怎样这样子。但是我也是做的乱七八糟了，我先讲啊。然后呢，我有一个最好的朋友，我们高中一起念建中，真的非常好。我们两个一起当文艺青年，考上大学，我们俩一起转系转到中文系，念毕业一起念研究所，11年同学。同学，大家弟兄姐妹会算说，高中3年，大学4年，再加研究所2年，怎么会11年呢？啊，不好意思，有些人念的比较长，啊，鄙人在下我就是这样，总共念了11年才毕业，啊，非常要好的朋友，麻吉麻吉啊，什么都谈呐，啊。结果呢，当完兵回来，鄙人在下我只能留在台湾，土博士，他运气很好，家里又有两个麦克，让他到哈佛去念书。当我知道他去哈佛念书的时候，我嫉妒到那个毒水里面都在里面翻滚的沸腾的，怎么不是我去念？我比他优秀几百倍，怎么不是我去念？怎么是他去念呢？哦，老天没眼了，真的没眼。我有一年还飞到 Boston 去看他，跟我太太两个人，在哈佛 Charles River 那么漂亮的地方，跟他散步，我说啊，真羡慕你。其实我说我真嫉妒你。哦，你在这个地方求学真好，我好个头啊！为什么不是我呢？回来的时候，我想说你最好都不要回来，不要让我再看到你。虽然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感谢主啊！没多久，后来我就信主了。信主啊，不到一年，有一天，噔，接到电话，哎，老曾，我回来了。我说你回来干什么？我毕业了，我拿到博士了。我现在在一个国立大学，我搞了半天只能在私立大学教书，你已经在公一回来就在国立大学教书，你就知道我那个毒水又开始沸腾了。他说呢，哥们，出来喝酒，今天晚上出来喝酒。我跟他说，不好意思，我现在是基督徒，我不到夜店喝酒，就没有声音呢。喂，喂。然后就听到爆笑的声音，哇，他真的爆笑。我们两个非常喜欢爆笑，我们两个开玩笑都是爆笑的。他说全世界的人信主我都相信，你老曾信主我不相信，你不要闹了，我们出来喝酒吧。我说这有什么这么好笑吗？我说真的太好笑了。我说你笑啊，你笑啊，你笑，我不跟你去喝酒啊，怎样？那天晚上挂了电话以后，他再也没有打电话来到我们家了。那我信主，我所有的以前狐群狗党通通离开，我是重新建造我的人生，成为新造的人。我真的是新造的人，真的是新造的人。
邪恶的时代，那个被毁的时代，挪亚会被嘲笑，他知道很多人在嘲笑他，他不管，他顺服神，他继续做他该做的事情。十年、二十年、三十年，这种人是死心眼啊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有这么死心眼吗？别人嘲笑你，旁边人会影响你哦。我是跟你讲真的，旁边人会影响，旁边的意见会进来哦。一百年了，你仔细去看圣经，他建了一百年，这个疯子还照做。以前人真的很长寿，没有长寿还不能做方舟，也真的要搞到这么长寿。他在那个地方敲，大家都习惯了，他街坊邻居都习惯了，就是听不到那个敲的声音，大家都睡不着，所以他听到他咔咔咔咔咔，哦，好好睡啊，因为那个疯子在那边敲，真的超好睡的。突然有一天，不敲了，再等一下，不敲我睡不着觉，他等一下我睡到一半，他突然敲怎么办？就在等，结果没有听到敲的声音，听到下雨的声音，沙，雨开始下来了，沙越来越大，你能想象有多大的雨？台风有多大的雨？飓风有多大的雨？就那么大的雨，沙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诺亚，赶快把船舱的门关上，所有的动物都已经上车了，都已经上船了。沙雨继续下，一天一夜，那个泥石流、土石流夹带着泥沙，无坚不摧。那个船开始浮起来了，这些人才开始想到说，有一艘方舟。他们打开门，土石流涌进来，再也来不及了。他们远远的看着方舟在浪上面漂浮，邪恶的时代被摧毁了。嘲笑他的人被毁灭。我们来看下一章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真的很希望我们能够完完全全。什么叫完全人？神找到挪亚不是没有理由的，因为他诚实，他纯全，他完整无残疾，讲的是他的心，他的那一颗心向着上帝的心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觉得做基督徒最棒的是，神真的不看人的外表，神才不管你是不是教授，是不是律师，是不是医生，是不是公司的总经理、董事长，神不看这个，真的不看这个，神就只看你那颗心。所以耶稣为什么会远远的就看到撒该，说撒该，今天我要去你家。那么多人围着他，撒该那么矮，145公分而已，他被大家都遮住了，他爬上那个桑树，玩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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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在那边晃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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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晃，耶稣就看到他了。耶稣只看到他这么远，越过众人，只看到了撒该，不是最后一排的人，耶稣就没看到你，耶稣一样看到你，因为耶稣看到你是 wholehearted， 你是全然的爱他，没有保留的。无残疾的意思就是没有保留的。很多人是有保留，我刚信主这也有保留啊，主啊，这一块你不要管，我在做色情研究，这是我的博士论文，你不要管。我是到后来实在是没办法的，神一直敲我，一直敲我，我最后才放弃的。很多东西我们保留，不给上帝碰。我上帝，这块是我自己的。完全人的意思就是纯全、完整、诚实、没有保留面对神的人。这样子的人呢，神说他与神同行。你知道我在什么时候最喜欢敬拜祷告我们的神吗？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最喜欢在游泳的时候敬拜赞美我们的神。那时候只有我一个人在水里面游泳，身上穿的也不多，没有什么遮掩。哇，在那里面我常常说祷告神，说主啊，你真是完美的神，谢谢你，别人都在工作，我在这里游泳，何等的美好，哈利路亚。我在那里祷告，我常常在游泳的时候祷告，我开车 上班的时候，我在车子里面祷告，我跟上帝之间两个人，我完全的享有他。当你想到他，你爱他，你就完全拥有他。每一个人都有这个特权，每一个人都有。上帝在寻找这样的人。每一天都是比赛。保罗说，我们的生命就是一场竞赛，每天都在竞赛，每天都重跑一次。神在寻找那个对他毫无保留的人。神说，你是完美的人。不是你有什么成就，乃是你对神的心，神就看到你完不完美。我们看下一章。亚伯兰是第二个被神说完全人，但是神不是夸奖他，神在骂他。
亚伯兰呢，信心之父呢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他75岁还敢跟上帝出来冒险，阿伯啊，叫你第一名，对不对？这第一名，哎，75岁的谁不想待在家里面，好好享清福啊？我的姐夫50几岁被公司 lay off， 他就想回台湾了。他在美国 New Jersey 被 lay off， 他就想回台湾。他说台湾最好了，故乡吃的东西也好，又方便，回台湾。才50几岁就想回台湾了。可是神呢，75岁把他赶出去，走走走走走。他真的很有勇气。那时候出了城市，通通就是野兽跟盗匪啊。他真的跟神上帝一起出来冒险呢。这个人不得了，了不得啊！我常常以他为我的楷模，我的大哥。亚大哥非常敬佩他。但是有一天上帝突然跟他说，你当在我面前做完全人。上帝生气了，上帝生什么气呢？我们看的是17章第1节，整个16章在讲一件事情，就是亚伯兰他用自己的方式得到了一个孩子。我们这个故事大家都已经烂熟了，对不对？上帝说，我要赐福给你，我要给你牛羊仆婢，什么都给你。我说，上帝啊，你给我这么多有屁用啊？对不起，上帝啊，你给我这么多有什么用啊？对不对？我又没有孩子，你给我这么多不好啊。上帝是说，我要给你一个孩子，你要相信我。他在想说，这个萨拉已经这么久没有月经了，他50几岁就没月经了，更年期已经过了30-40年了，怎么可能？不可能啦。他心里面觉得不可能，我们常常觉得很多事情不可能，但是上帝说，在他没有难成的事情。所以呢，有一天他跟撒拉两个人在聊天的时候，撒拉说：“上帝给我们这么多，我们要有孩子。老公，我已经不行了，我给你介绍一位，我的使女夏甲长得也不错，老公你觉得意下如何？”今天晚上赶快赶快，制造人比较重要。哦，为什么亚伯拉罕那么快就答应，那么爽快？因为怕他撒拉反悔啊，所以赶快赶快。那一天晚上，哇，马上就怀孕了，稀里糊涂的就生了一个小孩了。大家注意哦，16章结束以后，上帝是经过了12年才来找他，就10几年上帝没来找他。哎，亚伯拉罕是丢弃了所有的一切，丢掉他故乡里面所有的人脉，来跟随上帝的。他基本上就是一个服侍神的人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如果你是跟随上帝的人，我跟你讲，全世界最恐怖的事情就是你听不到上帝的声音。真的，最恐怖的是你所依靠的那一位不跟你说话了。为什么会这样子？因为他用自己的小脑袋瓜。我们都会这样，很诡诈的，我们自己的一套比较快，比较有效，以前这样做都有效。你不想再求上帝，因为求上帝 好累哦。我讲老实话，祷告一直祷告一直祷告一直祷告。我那时候很想买新房子的时候，我祷告了3年，我还用我们牧师教我的，用意象里面祷告，我发现一个豪宅，我们家全家在里面，好快乐。你想的越美，失望就越大。1年，哇，我好有信心，我不骗各位，好有信心。2年3年，我到最后我都不知道怎么祷告下去。我好想去跟我的朋友掉头寸。我有很多朋友开口说，老曾一句话，头期款你差多少我先补给你。我好想跟他开口，但是我说这样子没有神迹啊。我真的干过这种事情。我以前不是做过见证吗？我好几次去服侍祷告，上帝就神迹就 给我们需用的一切。有一年我们张牧师跟我说，哎，杨琴啊，这个 就是三年前的这个时候，他突然跟我说，哎，杨琴，要不跟牧师去南非服侍？我说好啊，牧师我一起去。哦，那我该办的事情就办一办，我们2月份要出发。我说好。然后呢，我就去问了机票，从香港转机，香港转机还飞16个小时。我一看那个机票的钱，倒抽一口气，哦，很贵呢，比飞到美国还贵。那我就在想说，哎，主啊，那每次都这样吗？那我做教授也没赚多少钱，哦，哇，每次出去这样子服侍，
那天很想跪下来祷告说主啊，可是呢只是看到那个价钱的时候我就想说哎呀好累啊，我说其实我有办法弄到钱。我那天呢就不是很想为这事情祷告，我真的没有祷告。有一天呢我一个非常要好的弟兄就说哎，杨兴我们去看电影，我们两家人就一起去看电影，看完电影呢就逛街，逛街逛逛逛就变成两个弟兄在一起逛，永远都这样，因为我们两家人都是其他的都是姐妹，这样姐妹就很 happy 就在逛，两个弟兄就走走走。我说哎，牧师找我去南非耶，我说哦、啊、你去吗？我说去啊，啊 那个机票我说我刷卡坐经济舱自己刷卡去啊、哦、我说 那多少钱啊？也没多少，就差不多是这个数字。我说哦，那弟兄支持你好不好？我说真的，我说你年纪也不小了，老大不小了，快五十了、哦、这样子好不好？弟兄支持你坐商务舱去。 Yes， 你看吧，完全按照我的计划进行， 我想的就是这样。 Yes， 上帝啊你真是现实的神。他说那这样子过两天我的这个旅行社哈，我帮我办的那个旅行社他就打电话给你，你把资料都给他就搞定了啊，钱我这边就帮你支掉没问题啊。其实很奇怪，当我的弟兄跟我说钱没有问题的时候，我心里面突然觉得很难过，我在现场就觉得难过，我觉得很丢脸。我知道我做的是服侍神的事情，可是我却没有跟神开口，我跟我的好朋友开口。我当时觉得自己像乞丐，我真的跟各位讲，我觉得我像乞丐，我觉得自己怎么这么不堪，我好像伸出手来跟我的弟兄要钱，虽然要到了，但是就是乞丐。我后来跟神认罪，我说主啊我错了，但是我的肉体还是接受了那张商务舱。我真的很软弱，我只是跟各位分享我的软弱而已。我常常小小的脑袋瓜我很诡诈，我有很多办法，我知道我可以弄到我要的东西，但是我真的学习，我真的学习如何成为一个完全人，就是 wholehearted 完完全全的跟随上帝，做上帝要我做的事情。我知道上帝为什么要我好好的祷告，而且这个祷告要经历很累的过程，因为那是我信心的厚度。上帝就是要操练你的信心。亚伯兰用他自己的方法生了一个小孩，上帝十二年后直接跟他显现，是上帝来找他说，亚伯兰你闹够了没有？亚伯兰你要这样子闹闹多久？上帝直接来跟他显现，跟他讲的第一句话是什么？我是全能的神，你敢不知道我是全能的神呢？啪一巴掌给他说，看清楚我是谁。 Who am I? I'm Almighty God. I'm El Shaddai. Don't you know? 我们来看下一句，全能的神是什么意思？ El Shaddai 的意思就是有妈妈的谱，大胸谱就叫做 El Shaddai， 原来的意思就是这样。 El 就是神的意思，沙袋就是我有丰富充足啊，它是全然丰富的，那个小朋友喝奶都喝到就打嗝的，它是让你满意出来的，它是全然可以满足你的，全然拥有的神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知道我们当中可能有些人正在缺乏当中，也许你有卡债，也许你的贷款付不出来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不用害怕，我真的告诉你，因为我们经历过，我相信在我们当中很多亲爱的弟兄姐妹也都经历过。我们的这位神是信实的神，他是耶和华以勒的神，他会丰盛供应的神。你不用害怕，你做一个完全人，完全的来信靠他，他必然帮助你。阿们吗？感谢赞美耶稣啊！这一场的阿们至少比上一场的大声十倍。我们看下一张，亚伯兰已经99岁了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高长高回，你期盼99岁要做什么？你能活到99岁你就讨球啊。我昨天跟我们的牧师的妈妈吃饭，96岁还能够啃那个甘蔗啊，我够恐怖耶。每天就跟我们开玩笑，每天到教会好像是总统候选人一样。
非常棒的老太太，啊，很喜乐，我们为此献上感恩。但是我们都知道99岁了，他知道他精力耗尽了，面对人生的尽头了，他其实也没有再要求什么了。所以弟兄姐妹，你知道 我传福音给我爸爸，我爸爸81岁了，那时候牧师跟我说什么你知道吗？牧师说，杨琴啊，爸爸已经81岁了，不要太要求他，哦，爸爸已经有救恩了，我们就感谢赞美主，让他欢喜快乐就好了。我说牧师没有，哎，我为我爸爸祷告，这个摩西80岁出来服侍神，我为我爸爸祷告能够像摩西一样，哈利路亚，叫红海分开。牧师说，你饶了他一命吧。我为我爸爸祷告了9年，后来我爸爸90岁走了，他也没有出来服侍神了。感谢赞美主，他至少在我们家为主做荣耀的见证。我们都已经没有什么盼望了，但是神对我们没有失去盼望。我们看下一章，耶和华向他显现，来到他生命当中。我们常讲人到了尽头神才开始做事，神的智慧不像我们，他没有找一个25岁的小伙子来跟从他，25岁的小伙子要生一打就生一打，他找了一个99岁的，不可能。你生命当中很多人也说你不可能的事情，我太太说，上帝跟他讲说你不，很多人跟他讲说你不可能，你就是只念到高中而已。但是现在很多人，他们是硕士，他们是博士，他们想做在家教育，要来找我老婆，我老婆要跟他们讲怎么做怎么做怎么做，找一个99岁的老头子，要他成为完全人。为什么？我们看下一章，你当在我面前做完全人，完全的意思就是完全的诚实，没有遮盖，没有隐藏，没有保留。以信心完全跟随上帝的亚伯拉罕，他已经很勇敢了，真的已经很勇敢了，但是神还要他成为完全人，往前再跨一步，因为之前他不完全。他不完全的意思就是他用自己的小脑袋瓜，以为他在完成上帝的任务。我们要在神面前过一个完全信靠神的生活，不凭自己行事，也不依靠任何其他的事物来建立你的安全感，建立你的救赎，只有一个上帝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知道在场的每一个人都有你生命中各种不同的问题，我只是在这里再告诉你一件事情，你完全信靠他，你一定不会羞愧。阿们。因为上帝的保证，你一定不会羞愧。重点是你有没有完全信靠他，还是你祷告完了立刻就拿起电话来打电话给有利人士，说我们去看电影好吗？我们看下一章，接下来是大卫，他也是一个完全人。这边太长了， 这个诗篇很简单，大家都读过都烂熟了，这就是他被扫罗追杀了。那时候的大卫，年轻人，年轻的战士，打败了哥利亚，大家都给他拍拍手，来当扫罗的贴身护卫，当扫罗手底下的重用的将军，出去打了很多胜仗。人家说大卫杀死万万，扫罗心里面就不爽了。扫罗觉得这个年轻人是未来他最大的王位的威胁者，就开始追杀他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要知道，你在服侍的过程中，当你为神大发热心的，你真的为神大发热心的，你真的也在服侍神，会有人来追杀你哦。可能是你以前的旧习惯，我以前我刚刚在服侍神的时候，我还是常常偷看那些色情的东西啊，是真的。哦，我今天把我的秘密都跟你们说了。你如果真的在地狱的门口抢生意的话，地狱的老板会出来找你麻烦的。你会发生很多莫名其妙的事情。那时候我讲我去中山服侍，我们服侍将近2个礼拜10天，最后3天收割，觉得真棒，3天连续布道收割，布道收割，布道收割，受洗，直接给他们受洗，哇，好兴奋的，在大陆传福音好容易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的孩子就在我们开始要大收割之前就开始发高烧，他从来生病了，就是咳嗽一下马上就好了，他没有发过烧。那时候他4岁，突然发高烧40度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我在想说应该就是感冒，送去
医院，中山的医院，医生哦，才进来看一眼就说去抽血。我说为什么要抽血？他说就是我好怕他那个针头不知道用了几百次了，就不敢去抽血。我问他为什么，他说要抽血我才会看。我跟我的朋友一想说，怎么为什么要抽血才能够看小？不过就是你给他退烧药就好。我们就说你给我退烧药，我自己回家。他说不行，没有抽血，我不能给你开药。我们俩一商量，结果就说最好我们还是回去吧。如果明天孩子还在发烧，我们就开车过海关到澳门去看医生。我们就回家，祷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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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有别招了。我跟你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就只有祷告，你什么都不能够再倚靠了。那天为我的孩子祷告了3个小时，我跟上帝说：“上帝啊，我讲的道就是你的道。”你说你来要医治人，要释放人。我说主啊，我要来讲这样的道，可是我的孩子没有得医治啊，我心里面七上八下，我心里面惦记着他。第一天收割完了，我回去再摸孩子的头，还是热的。我心里面很难过。我们开完同工会，根本没有时间到澳门去，根本没有时间。第二天早上灵修完了，7点钟到10点钟，3个小时，我绕着我的孩子的床祷告。祷告到累了，我就跪下来祷告。10点钟开始开同工会，下午3点钟准时布道。一结束，我回去就是摸孩子的头，还是热的。我跟各位讲哈，你心里面真的完全没有力量，你开始怀疑你讲的道，你开始怀疑自己做的见证。我主啊，怎么会这样？第3天早上一样。我第3天早上，我到受不了，我打回到台湾，请台湾的教会为我们祷告。10点钟再摸还是烫的，我已经好没有办法了。我跟上帝说：“上帝，下午服侍完，我们就开车到澳门去，我就要回家了。”下午大丰收，我洗人都洗到手都酸了，好快乐。可是心里面好重担。回到家，小孩子从2楼冲下来：“爸爸，你们为什么都没有人在家？只有一个阿姨，那个阿姨她认识。我肚子好饿，你为什么不给我东西吃？只给我喝那个水果汁。3天她都只喝果汁。我们去哪里吃饭？我去摸她头，好了，完全好了。我们到今天为止，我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。”我跟他讲说：“你生病你知不知道？”我说：“我不知道，我觉得我睡了3天好快乐。”那天我们在吃饭，我们在一个韩国饭店吃饭，他在那个饭店，我们在一个韩国饭店，那个有点像和室一样，下面空的，他那边转来转去，胃口大开，一直吃。我女儿胃口一直都不好的，大吃大喝。感谢赞美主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知道你完全依靠他，他会帮助你。阿们，总有一天我们会做这样子的祷告。我真的很不希望我们做这样祷告，但是做这样祷告与你有益啊！我的救主啊，你是救我脱离强暴的。我要求告当赞美的耶和华，这样我必从他的手中被救出来。曾有死亡的波浪环绕我，匪类的急流使我惊惧，阴间的绳索环绕我，死亡的网罗临到我。我在极难中求告耶和华，向我的神呼求。大卫一定觉得莫名其妙。我这么忠心耿耿，我这么爱他的儿子，爱扫罗，为什么追杀我？莫名其妙。有些时候你真的觉得莫名其妙，为什么我的生命会遭遇到这些事情？可能神要你更亲近他，就像大卫一样。大卫是个属灵人，他知道在这样子的灾难患难当中，他要更亲近神，因为神是他唯一的盼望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真的，我跟你说，患难让你跟神更亲近。在患难当中，我们很多人都是完全人。我真的很不希望有一天我们要做这样的祷告，但是当我们需要做这样的祷告的时候，你跟他拼了吧，跟他拼了。我到时候，我那时候很多祷告，我到最后说我跟你拼了啦，我就是全部都压你了，就不压别的了，就只压你啊。我们看下一章。但是大卫平常跟神也有美好的关系，他在遭遇患难的日子，神是他的依靠，他领他到宽阔之处，他救拔他，他喜悦他。
我们就讲那个南非啊，我跟大爷一样，我睡过去的，睡在商务舱里面很爽，我跟各位讲真的很爽。到了那里他发现完全不是这么回事，那地方的服侍真的是玩命，车子开开开开开开到那红绿灯前面30公尺就停下来了，前面没有车哦。我问我们的弟兄，哎，怎么不开过去啊？我说那边有个黑人，黑人很危险。我说哎，弟兄，你这样是种族歧视哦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他说我也不想这样，但是他手放在口袋里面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我说手放在口袋是怎样？他说里面有枪啊，他手才放在口袋。我说你玩真的真的假的？我说真弟兄，我跟你说真的，我要是开过去，他就会走过来，他会把枪掏出来。你觉得我们应该下车吗？我说下车会怎么样？他下车砰砰一枪。我说那不下车怎么样？不下车也是砰砰一枪。我说那不要开过去，我们就停在这里。他说真弟兄你知道吗，这边的 AK-47 的步枪，哎 AK-47 步枪那个上个礼拜那个发明人，俄罗斯的那个发明人才刚死掉，1947年发明的 AK-47 步枪，全世界销售最广的步枪，在他们那边$50一支 AK-47 步枪，从刚果共和国进口的，一货柜一货柜进来。星期五晚上警察局开放，你可以来租他们的枪，出去干什么他不管你，星期一早上拿回来还就好了，$10一支，好便宜啊。我们住的那个姐妹家，一个戒备森严哦，外面都是那荷枪实弹的哦。我说我们有必要住这种地方吗？他说亲爱的真弟兄，因为我在我们家4次被人家拿着枪抵着我的头说叫把钱交出来。我说这是什么国家，曼德拉在干什么？他说曼德拉在的还好，98年他一退下来，这个国家就乱成一团，每况愈下，每下愈况。我听到的都是这种负面的消息，真的很恐怖。我们去吃饭，那个饭店不是财源广进吗？通四海，希望所有的人都来我的饭店吃饭。没有，饭店前面是铁栅栏，跟监狱一样。去了要去按电铃，叮叮叮，里面的老板是躲在后面，突然。哦，是你们哦！啊，赶快进来，赶快进来，赶快进来！然后铿铿铿铿，把门在锁上。我说：“你在做生意吗？”我说：“对呀，做生意啊。”我说：“你为什么要这么神秘兮兮的？”他说：“因为外面有一些人啊，你不知道会来抢劫啊，所以我要看做生意，我要看人啊，只卖一些东西给一些他认识的人啊。”我说：“这是什么国家？你知道吗？”我到最后，我们心里面怀着恐惧跟害怕在那个地方，在那地方传福音啊。到最后，我跟牧师受不了啊。牧师说不对，我们这个灵都是不对的，我们怎么这么我们的耶和华神是保守我们完全平安的神，他是掌管宇宙万物的神，他是坐着为王的神啊，我们跟个属赖一样。这个弟兄姐妹他们就祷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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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刚强壮胆啊，感谢赞美主啊，你不用害怕，他会保守你啊，急祸不然我们就去见他面了，下一场。于是在平常的日子，哎，大卫爱神啊，他是读神话语的人啊，他跟你们一样3个月读一次圣经的人啊。我遵守了耶和华的道，为神作恶离开我的神，他的一切典章藏在我面前。哇，读摩西五经啊，每天早上当当当他祷告啊，他的律例我也未曾离弃。哎，他是个读经的人，我在他面前做了什么？完全人。大卫知道要做完全人，他的心是完全归给耶和华神的，他真的是属灵人。我以前不喜欢他，我怎么犯这样的错、哦、为什么美女都会到你家来，我都不到我家来。他真的是属灵人，我越看他越喜欢他。当他一旦知道他错了，他立刻跪下来认罪悔改，二话不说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大卫真是我们的楷模。我们多少人犯错的时候，我们一直在为自己辩护，可是大卫没有，大卫就跪下来认罪悔改。他说他是完全人，因为他知道他的心只能向着耶和华神，他生命中所有的一切恩典祝福通通来自于耶和华神。这是大卫。我们来看耶稣，无时无刻我们就与神同行呢、啊、
耶稣的看法跟大卫完全一模一样。耶稣也讲完全人啊，有一个人来见耶稣，这段也是大家都非常熟的，说夫子，我该做什么善事才能得永生？耶稣对他说，你若要进入永生，就当遵守诫命。他说什么诫命？耶稣说，就是不可杀人，不可奸淫，不可偷盗，不可做假见证，当孝敬父母。这些都是哪里来的？十诫里面的。耶稣也读摩西五经啊，他非常重视律法。那个年轻人就说，这一切我都遵守了，还缺少什么？这些是大卫做的。像大卫一样没有离弃神的一切律例典章，这个年轻人他有永生啊。但是耶稣说不够，耶稣比大卫更往前走一步。我们来看看耶稣怎么说。耶稣说，你若愿意做完全人，已经有永生了，为什么还要做完全人？当你生命得救了，神说要做完全人，可以去变卖你所有的分给穷人，就必有财宝在天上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这是耶稣告诉你的，如何让地上的财宝直通天堂。而且上帝说必有财宝在天上，耶稣跟你挂保证，他盖章说你在地上这样子花钱，天上我就帮你 cashier， 我就帮你兑现成现金。耶稣非常关心你在天上的福利，你知道吗？他非常非常关心你。我们上次讲说你要结果子，这一次我再告诉你，耶稣说要积财宝在天，是不是把你现在有的分给有需要的人，我就一定帮你存在天上。不要学某公司的董事长，死的时候九十几岁还在工作，到美国出差，留下几百亿，让他的儿女在那个地方争夺，成为他儿女的咒诅，拿出去给别人。为什么神要给那些穷人？因为他们都是按着神的形象造的，都是神的儿女，神也好爱他们，神透过你去爱他们，神看得起你啊。他把更多的东西交在你手上，他看得起你，他说 Please help me to serve them， 去帮助他们。当你说你愿意的时候，你就是信心的勇士，因为你相信上帝要你做这件事情，你相信他们是神的儿女，你愿意去做这件事情。耶稣说我要奖赏你在天上，你看着我帮你存美好的产业，你还要来跟从我，更重要。最后这段更重要，你要来跟从我。那少年人听见这话就忧忧愁愁的走了，因为他的产业很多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他走了，这段你们都看过，有人亲眼面对耶稣，最后是走人呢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希望我们不要变成这样的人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生命中有所保留。你生命中有所保留，最后的逻辑就是你可能会离开神。耶稣这个少年人在告诉你一件事情，你生命当中应该全然没有保留来跟随我。为什么耶稣要说财主进天国是难的？不是说财主不能进天国，可以进天国，他说只是比较难而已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后面拖了很多东西啊，他们不愿意放弃啊，因为他们的救赎主是他们的钱啊。我以前在做小组长的时候，我以前很多规定，我说真的是做小组长，我说为什么大发热心呢、啊？我觉得每一个小组都要增值、增值、增值、增值，要 multiply、multiply、multiply， 分组、分组、分组。我每天都在想这些事情、可是我都装得很有爱心的样子。每次我们的星期五要聚会，我之前都会打电话啊，某某某，不要忘了今天晚上要聚会啊，七点半 哦，等你哦，有准备点心 OK 哦，哎，有没什么需要祷告的哦，我为你祷告。哇，每天是这样子。哎，弟兄姐妹很吃这一套，晚上都会准时来，只有一个阿嬷每次都不来。我们住在山上，那时候很多都住在别墅区，很多的家里面都是那个退休的很有钱的、就是每次都要来不来，七点半聚会，他到八点，到八点半才来。我实在已经有一点快受不了了。有一天呢，八点半，叮咚，叮咚，又来了。今天还没搞，没把冰冰冰冰啊，门一打开，姐妹，
现在几点了？我们的聚会都已经分享到一半了，你为什么这么晚才来？哦，真弟兄，我有来就不错了。你不知道这是神的聚会吗？你先不要聚会，你跟我到阳台上面去，把他叫到阳台上面去。我说你不知道这是神的聚会吗？你搞不清楚状况，你啊，你真的相信上帝吗？你相信耶稣是你的救赎主吗？你搞不清楚状况，哎，我告诉你，你相信的是你银行里面存款簿上面的数字而已。我骂他，你知道吗？他是老阿嬷，我就直接骂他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这样敢骂他。你好凶哦！去聚会了，我又回去聚会了。我当时我也不管他以后来不来聚会，我都不管了。哎，下个礼拜还是准时来聚会，以后就再也没有 delay 了，都准时来聚会。他后来看到我后来为他祷告，他心脏二尖瓣脱垂啊，我为他祷告后来好了。然后呢，后来每次看到啊，杨琴，我们这个杨琴哦，好凶哦，以前好凶哦，你们都不知道。我说对对对对对，我说可是我们的姐妹现在好爱主啊。他说对对对对对，哦，你不讲我都不会改。感谢赞美主啊，感谢赞美。哎，我跟他讲了，你的安全感不是建立在金钱上面啊。可是我们真的常常这样子做，我们常常说我的薪水到什么程度，我就会很幸福，我就会很完美。不会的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不会的啦。今年我们在旧金山服事，有一个牧师就做见证，他们教会都是很有钱的人。他说我们教会有一个弟兄跟我说，我在银行里面有一块东西是不能碰的，其他的你们要我做什么都可以，你要我奉献什么都可以，但是这块你别给我碰到，这块我是我要养老的。啊，那个东西是什么呢？400万美金呢，你不要给我碰到，这是我要养老的，我的安全感建造在上面的。那个牧师说啊，他把那个当作耶稣啊，他以为他老了靠那个东西他就能够走下来。神要你明天要你死，你要这400万干什么？到了你老了，神要一天把它取走，你有办法吗？我们人有很多奇怪的想法，我们真的有很多奇怪的想法，觉得我有了什么就能够确保什么。不会的啦，你的人生不会因为任何外在的事物完美的，不会的。只有一个人帮你上了十字架，那个人名字叫做耶稣，只有你的盼望只有他，而且你真的蛮有盼望，而且你的生命会越来越不一样，会越来越蒙福，会越来越有能力，是真的。我在很多地方服侍，我自己也是这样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只是来告诉你是真的，这条路是真的。我们来看下一章，有了永生，耶稣还要他做完全人，为什么？这一定跟他以后的永生有关。以后我们去上帝那里是不会再停下来了，我们这一生都会停下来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之所以不害怕不恐惧，很多时候是因为我们不知道我们哪一天会死，不是因为我们觉得有耶稣。我告诉你哪一天会死的时候，你的生命就完全不一样，因为我们觉得我们好像不会有那个，或者是那个结束的点好像不是那么清楚，你就没有那么害怕。当我告诉你哪一天你会死的时候，你生命整个人完全不一样。这是因为我服侍过 死刑犯， 我感觉出来的。耶稣都用最实际的东西来讲道，钱啊，每个每天都要用钱啊。为什么要变卖所有的给穷人？因为耶稣要他舍弃他生命当中依靠的东西，也要分享去给那些有需要的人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如何让你的未来的天上是荣耀的？耶稣不断地讲这个，不断地讲这个，不断地讲，就是去帮助有需要的人。不要等待，在你有能力的时候帮助有需要的人。我的女儿，我要她做完全人。我说你有什么？耶稣说拿出来帮助 有需要的人。我没有钱。我说你有钱，你把它藏在你的衣柜里面，有18500多块。我爸爸你怎么都知道？我说我都去翻过了。
他很呆啊，他钱都放哪里我都知道。他很棒，他到最后都会捐出来。我说你还有什么？我没有了，我现在要会考，每天都要念书。我说你有时间？我没有时间啊，我忙得不得了。我们最近弟兄姐妹不是在考学测吗？我说我没有时间，我要考会考。我说你有时间，你并不是每天都在会考。我说你常常在那边滑手机。我说你有时间，去帮助有需要的人。我说谁有需要？教会里面有很多那个单亲孩子的，他们下了班，不是下了课，到教会里面来，你去帮助他们。他说我自己功课也不怎么样。我说那倒是真的。我怎么帮助他们？小一、小二、小三的东西，九九乘八百，你总会吧？去帮助他们。一副臭脸啊，就是不想去。可是呢，那国中有没有？不是有那个什么？你们知道，如果家里面有国中，要那个什么服务学习有没有？要有，不知道是四次八个小时那个。我就说学校要你去就去，硬把他载去了，一副臭脸啊，下去两个小时后来接你，走了。第一次去臭脸回来，第二次去还是臭脸回来，第三次去表情稍微好一点了，不知道发生什么事，也不想问他。第四次去回来，我说下礼拜就不用去了，时间到了。不是啊，爸爸，我下礼拜可不可以星期一也去？我说啊，不用去了啦。我说我想星期一跟星期五都去。我说为什么？因为我发现他们很喜欢我，他们很喜欢我帮助他，我还帮助一个小弟弟背那个九九乘法表。我已经背到三了，他已经背到三了，他是过动儿。我说你真的愿意去帮助他们？他说我愿意啊。我说感谢赞美主，你帮助有需要的人，耶和华神都记上一笔。哈利路亚，感谢赞美耶稣，分给贫穷有需要的人，就必有财宝在天上。为什么耶稣为什么一直要讲这些东西？因为耶稣不要你平平庸庸的进天国。我们看下一章，完全人变卖你所有的，不依靠无定的钱财，除耶和华神，你不可有别神。耶稣说你要做完全人的意思就是你只能完全的依靠上帝。所以刚刚讲的那十诫其他五项之外，还有前面的四诫，就是什么一二三四都是在讲耶和华神，唯有耶和华是神，你不可有别神，你不可崇拜其他的偶像，像日月星辰一样你都不可敬拜，他们都不是你的安全感，他们都不为你幸福来源，你只能依靠一个人，就是耶和华神。前四诫通通在讲神，耶稣把十诫补全了，他说你要做完全人。再看下一章，产业很多的财主通常都依靠钱财啊，可是我们依靠什么？你依靠什么？我们多多少少依靠某一些东西来建立我们的安全感，觉得这样我的生命就可能有保障。也不是说你不要努力，但是你要记得，你最终的这一切的恩典通通来自于上帝，你只有一个求的对象，那就是耶和华神。我们看下一章，更重要的是完全人要跟随耶稣啊，这才是重点啊。耶稣的门徒要倾听耶稣的声音，耶稣第一次来布道，医治人，释放人，传福音，报告神悦纳人的喜年，用的是以赛亚里面的。耶稣他终其一生的传道也都是在做这些事情而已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耶稣要你做这个，跟从他。彼得、雅各、约翰、保罗通通做的就是这些事情。金和银我都没有，我奉拿撒勒耶稣基督的名叫你站起来行走，砰，你就跳起来行走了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知道我在刚刚信主的时候，我都看到牧师在为人祷告跟真的一样，我真的很存疑，到底是真的还是倒卡啊？我祷告完了，下礼拜你就做见证。后来发现是真的，我自己就开始为人祷告。我说牧师有，我也要有，因为耶稣里面没有写说牧师为人祷告，那个人病就得医治。他是说只要你信的人在手按病人，病就得医治。我说我也要，我就猛就为人祷告。你有没有病？有没有病？有病我为你祷告。没病我也为人祷告。我以前真的是很疯狂，我不骗各位。你只要愿意我就为你祷告，所以我经历特别多神迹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跟他拼了。还有耶稣讲很多话，耶稣很多的教导，很多时候我们都是打折扣在看的啦。说实话，我们看一看，这个应该不是跟我说的，
那个是跟别人说的，跳过去我读这一段就好了。没有，通通都是为你而写的，而且你不要替别人看，替自己看就好了。我讲个哈，我们常常分享夫妻的相处之道，我常常在外面分享这个，每次讲到姐妹，就要姐妹说啊，弟兄是姐妹的头啊，姐妹呢要顺服你的弟兄啊。我知道基本上姐妹都不太愿意顺服弟兄啊，因为弟兄呢乱七八糟啊，又不属灵，早上也不好好祷告，然后呢吃饭就噗放屁就放出来了啊，然后呢挖鼻孔乱丢，然后呢尿尿也不掀马桶盖啊，这样子的弟兄你很难顺服。但是上帝说，亲爱的姐妹，你们要顺服。很多教会我都去讲了十几次了，那讲姐妹呵呵呵，你说你的，他不听他的，但是上帝就是这样子的人啊，他就是让你顺服啊，就算你学这个功课啊，他知道你很优秀啊，你很棒啊，姐妹你们都很聪明啊，你的事业可能比你的弟兄还棒啊，但是耶稣说 No， 你的功课就是顺服你的弟兄。很奇妙，当你顺服他的时候，你弟兄也开始改变了。但是你会想说，我弟兄开始改变，我再顺服他。No， 上帝只告诉你，他没有告诉你的弟兄要改变，他告诉你，你要顺服你的弟兄。哎，亲爱的姐妹，我要告诉你，弟兄的功课更难呐、啊，因为他要爱你，像耶稣为教会舍命一样，要爱你爱到能够为你舍命呢。哎，舍命更难呢，姐妹，你顺服他不会死人呢，他爱你会死人的呢。因为他知道弟兄是按着神的形象造的，耶稣为了不可爱的罪人上了十字架，他说弟兄我告诉你，我给你一个更大的任务，你要为你的姐妹，爱你的姐妹，爱你的家人，知道愿意为他而死。我知道你的姐妹不可爱，你的姐妹天天臭骂你，你的姐妹唠唠叨叨，耶稣说爱他。我说他不唠叨我就爱他，不行，他唠不唠叨你都要爱他，满足他，买海狗皮鞋给他，让他穿好的化妆品买给他，带他去 shopping， 让他快乐。哎，这是神的心意啊！可是我们常常看到了，我们都说他做到了，我再说。No， 不要去看别人有没有做到，神只要你做到你的部分就好了。哎，这都是耶稣的话，这都是圣经里面的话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看了就要当真，你才是完全人呐、啊。完全人是耶稣，你说的话我就当真，我就愿意跟挪亚一样，我死心塌地就跟着你，我这一辈子跟随耶稣。我们看下一章，哥林多后书十三章十一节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为什么会讲今天这篇道？那是因为我突然在上个礼拜我就看到这一篇。我看看看，愿弟兄们都喜乐，要做完全人。做完全人，我一查经，完美的人怎么可能？我以前好像都没看过这三个字啊，我脑袋瓜里面好像圣经没有这完全人这三个字。当然我们的牧师是一定有的啦，好、哦，牧师是完全人，可是我没有啊。我每次一看到这个，嘣就跳过去，嘣就跳过去，嘣就跳过去，这三个字跟我对我来讲是隐形的，你知道吗？可是这次不知道为什么，啪，他跳出来。我想往后看，我想往后看。加拉太书，耶稣就说不行，回来看那完全人。我就回来看完全人，一来看看不出所以然来。我说我不完全，我知道。上帝够了吧？你不要再讽刺我了。我知道我不完全。上帝说你去查完全人是什么意思啊、哦？完全人就是 wholehearted 面对你的上帝，你是完全的，对他没有隐瞒的，完全诚实的，不保留的。每一天来到他的面前，随时随地来到他的面前，与他同行，二十四小时跟他在一起，有话就跟他说的，像朋友一样的关系。可是呢，这边特别讲要受安慰，要同心合意，要跟别人有美好的关系，要彼此和睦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跟神的关系是不是真的很好？看你跟人的关系是不是很好，就做验证啊。有些人哦，我以前刚刚我知道刚看到很多人呢、啊。哦，超属灵的，在家里面真的很属灵，每天读经十二个小时，另外十二个小时在查经，他不用睡觉的，超属灵，真的很属灵。可是，一到教会，这个也不对，那个也不对，出这一样，出那一样，没有一个人是对的，他永远都在指责别人，永远都恨不得把别人都钉上十字架。耶稣只有说，天天背起你的十字架来跟从我就好了。你不要去管别人啊，你自己都做不来了，你还管别人干什么？阿们吗？
阿们，感谢赞美耶稣啊，哈利路亚。与神的关系对了，我们与人的关系也会对。我们看下一章。最后，我们都只是蒙恩的罪人，阿们吗？我们可以完全，我们可以享受神这美好的祝福跟恩典，每一天这么喜乐，对不对？那是因为神有美好的恩典，我能够走到今天，能够有美好的婚姻家庭，能够有美好的生命，神还愿意使用我，通通都是神的恩典。我真的，我每一天 我真的常常在心里面，我就跟神在聊天，跟耶稣，我真的非常感恩。我们看下一章，腓立比书三章十二到十五节，我乃是竭力追求，或者可以得着基督耶稣，所以得着我的。我比较喜欢用后面的那一段，因为跟下面就能够接下来。或者可以得着基督耶稣所要我得的。弟兄们，我不是以为自己已经得着了，我只有一件事情，就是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，向着标杆直跑。大家都会背啊，要得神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召我要来得的奖赏啊！我知道了，耶稣要你做完全人，他知道你有救恩，但是耶稣说我不满足，孩子们，我不满足，我要你得奖赏，我要你得荣耀，我要你不一样，我要你带着荣耀进入神的国，这是神的心意，阿们吗？所以我们中间凡是完全人怎么样，总要存这样的心，每一天就想说我要得标杆，我要往前直跑，我跟各位讲，每一天都是赛跑，每一天神都在找那个完全人，每一天神都在看着是谁完全向他敞开，没有隐瞒，没有保留的，完全依靠他的。最后一段，挪亚与神同行，我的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相信你也会与神同行。亚伯拉罕用着全然的信心做完全人，大卫王遭难平日他都依靠神，耶稣最后要你跟随他，舍弃一切你认为安全幸福的那些依靠，完全跟随他。我们一起站起来，我们来祷告好吗？我们来唱你的爱，却关心我的需要，了解我的感受，你手铺成天上云彩，打造永恒国度，但这双手却甘心为我忍受这固定上骨头，你共一生盼望你圣洁光照眷你，但你却一再次恩典，你再是怜悯，给我机会回转向你。你的爱如此温柔，藏乎我心所想，这样大有能力的主，紧捧我在手掌心上。你的爱如此深切，我知我无以报答，但愿掏空我的生命，学习你谦卑的样式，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，更敞开我的心。你的爱如此温柔，超乎我心所想，这样大有能力的主，紧捧我在手掌心上。你的爱如此温柔，我知我无以报答，但愿掏空我的生命，学习你谦卑的样式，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。我们举起我们的双手来敬拜他，哈利路亚。你的爱如此温柔，藏乎我心所想，这样大有能力的主，捧我在手掌心上。你的爱如此深切，
我知我无以报答，但愿倒空我的生命，学习你谦卑的样式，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。再一次来享受在他的爱里面，哈利路亚。你的爱如此温柔，藏不我心所想，这样大有能力的主，尽管我在手掌心上。你的爱如此深切，我知我无以报答，但愿倒空我的生命，学习你谦卑的样式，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。我们一起来祷告好吗？我们为自己来祷告，求神帮助我们对他有更大的信心，让我们成为完全人。完全人是最大的信心，让我们全然的来相信他，全然的来依靠他，与他同行。让我们无论在患难在平日，我们都紧紧的跟随他。我们一起同声，我们为自己来祷告。是的，亲爱的主耶稣，我感谢敬拜赞美，我们要跟随你耶稣，我要跟随你。你是我的神，你是我的王，你是我的主，我要舍弃一切。主啊，你知道的，你知道我们的心，你知道我们是全然的信靠你。耶稣，我感谢敬拜赞美，谢谢你为我上了十字架，用你宝贵的血救赎我的生命。主啊，我知道我的盼望全然在你。耶稣，我敬拜赞美你，敬拜赞美你，敬拜赞美你，哈利路亚。谢谢你的恩典，愿你是恩典，双手与我们同在，赞美这名字，谢谢你的恩典，哈利路亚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我谢谢你，敬拜你，赞美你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让我们不要像99岁的亚伯兰一样，还在用自己的方式在那里挣扎。生命当中有苦难，有困难，有缺乏，我知道对每一个人来讲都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我们挣扎着向前走，但是有一条路是上帝指引给你的，这一条路。在那看似罪恶的世界里面，神看到了挪亚，他专心的依靠神。神说他是义人，神说他是完全人。他在那里叮叮打打建造神的方舟，建造那一可以救赎万物的方舟，但是大家都不相信。我希望你能够成为那相信的人。下雨过后，那个敲打的声音已经停止好久了，直到有一天突然大家又听到了敲击木头的声音，那个钉锤用力的敲击下去，咔咔敲在那钉子上面，钉子下面是耶稣的右手，血就喷出来了。耶稣的身体颤抖着，他忍受着那样子的苦楚，他愿意。那个长长的钉子继续往下钉，耶稣的左手一样被钉上十字架。十字架立起来，耶稣的肉体撕扯着，他忍受那极大的痛，血流了下来。看着他面前的罗马兵丁，看着他的母亲，看着他的弟兄姐妹，看着犹太人，看着2000年后的我们，耶稣说，孩子，我为你死在十字架上，你愿意接受我，我为你担负了这一切的罪，一切的咒诅，好让你得着新的生命，得着新的祝福、恩典、平安。在我们当中，我知道有人还没有接受耶稣基督成为你生命的救主。慈爱的天父，他正在呼召你回家。每一个人都是神的儿女，神说，我指出一条路，你的重担让我来背。
跟随我，你要走一条蒙福的道路。我们这当中还有人没有接受耶稣基督成为救主的，还没有受洗归入主名下的，我数到三，你把手举起来，我要为你祝福祷告。神呼召你回家了，就像过年一样，我们都要回家。一二三，感谢赞美主，感谢赞美主，感谢赞美耶稣，感谢赞美耶稣。我们来继续来敬拜神。举手的弟兄姐妹到前面来，我们要为你祷告。爱如此温柔，到前面来，到前面来。这样大有能力的主，尽管我在手在心上。你还有，我知道还有。哈利路亚，上帝，他用笑脸帮助我们。他不是定我们罪的神，他是帮助我们的神。我知道还有弟兄姐妹，神说你要回家了。我们继续来敬拜。你的爱如此温柔，到前面来，我知道还有人。神说你要回家了。天父是个慈爱的天父，他要帮助你，他永远用笑脸帮助你。你不用自己背重担。到前面来，是的，没错，到前面来。哈利路亚，到前面来。我自己的十字架，我们再一次来敬拜神。哈利路亚，你的爱，你的爱，到前面来。哈利路亚，是的，没错。照顾我心所想，慈爱的天父好爱我们每一个人。赞美耶稣，哈利路亚。手掌心上，你的爱如此深切，我知我无以报答，但愿掏空我的生命，学习你谦卑的样式，背起我自己的十字架。亲爱弟兄姐妹，我为神献上感恩。今天你们愿意到前面来，耶稣说，你们若愿在众人面前承认我，我就在天父的面前承认你。阿们。我们心里相信，口里承认耶稣基督是主，我们就是神的儿女了。接下来我要带大家做一个简单的祷告，等一下牧师会为各位祝福祷告。我们敞开我们的心，耶稣说，你愿意与我同行，我就住在你里面，我一辈子与你同行，我要成为你永远的帮助。我祷告一句，弟兄姐妹，你跟我们祷告一句，你就是基督徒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我们后面的弟兄姐妹陪着他们一起祷告好吗？亲爱的主耶稣，谢谢你，今天让我认识你，我要成为你的儿女，住在天父的家。谢谢你耶稣，为我钉死在十字架上，用你宝贵的血洁净我的罪，让我在基督里面成为新造的人。谢谢耶稣，我知道你要祝福我，我的工作，我的婚姻，我的家庭，我的生涯，我的未来，我的下一代，直到千代，都交在你的手里了。谢谢耶稣，我要过一个得胜的生命，跟以前不一样，我完全依靠你，跟随耶稣。谢谢主，孩子这样祷告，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。我们要将荣耀的掌声归给耶稣好吗？哈利路亚。